深虑论，方孝孺。虑天下者，常图其所难而忽其所易，备其所可畏而疑其所不疑。然而祸常发于所忽之中，而乱常起于不足疑之事，岂其虑之未周于？改虑之所能及者，人事之宜然，而出于智力之所不及者，天道也。当秦之事而灭诸侯以天下，而其心以为周之王在乎诸侯之强耳，便封建而为郡县，方以为兵革可不复用，天子之位可以世守，而不知汉帝起龙母之中，而足亡秦之社稷。汉成秦之孤立，于是大建庶孽而为诸侯，以为同姓之亲可以相继而无变，而七国蒙篡世之谋。武宣以后，少剖析之而分其事，以为无事矣，而王莽足以汉作。光武之成哀平，魏之成汉，晋之成魏，各成其所由王而魏之辈，而其王也皆出于所辈之外。唐太宗闻武氏之杀其子孙，求人于一祀之际而除之，而武氏日视其左右而不悟。宋太祖见五代方阵之足以治其军，尽视其兵权，使力弱而易治，而不知子孙足困于敌国。此其人皆有出人之智，盖世之才，其于治乱存亡之际，思之祥而备之神矣。虑窃于此而祸兴于彼，终至乱亡者何哉？改治可以谋人，而不可以谋天。梁一之子多死于病，梁乌之子多死于鬼。比起功于活人而拙于活己之子哉？乃功于谋人而拙于谋天也。古之圣人知天下后世之变，非智虑之所能周，非法术之所能治，不敢似其思谋诡计，而为积至诚，用大德以结乎天心，使天眷其德。若慈母之宝赤子而不忍视，故其子孙虽有至于不孝者足以亡国，而天足不忍俱亡之，此虑之原者也。夫苟不能自结于天，而欲以区区之志笼络当世之物，而避后世之无危亡，此礼之所必无者也，而岂天道哉？